我们上一期讲到，齐僖公想将自己的二女儿文姜许配给当时的诸侯国的俊杰、郑国的公子忽，但是忽呢是婉言谢绝了这门婚事，后来也就不了了之了。结果后来呢，齐僖公呢还是想把它当做一个政治资本，这个投资给了这个鲁国国君鲁桓公。那个鲁桓公呢，脑子就没有这个郑国的这个公子精明。这个郑国的公子很有可能就知道这个文姜呢道德不行，跟他的兄长私通。可能就知道这个事儿，所以就故意就婉言谢绝，不想被戴绿帽子。那鲁桓公不知道，这个鲁桓公呢就娶了，娶了以后呢，他有一次国事访问的时候，他到齐国去，也刚好趁这个机会，这不是这兄妹二人这个又见面了吗？见面了又幽会吗？结果这次幽会呢，就被鲁桓公知道了。这个鲁桓公呢就很愤怒，可能就是责罚了这个责罚了这个文姜。文姜呢就偷偷的报信给齐景公，齐景公呢就设了一个奸计，害死了这个鲁桓公。他怎么做的呢？他是先好意接待鲁桓公，喝酒喝酒，吃好喝好，猛地灌这个鲁桓公，用尽各种手段灌他，结果把鲁桓公灌得酩酊大醉。灌醉了以后呢，然后呢就派了一个提前准备好的一个力气很大的一个人，叫彭申。让彭申呢，把这个喝醉的这个鲁桓公呢，就放到马车上，放到马车上，然后呢，古书上就用了两个字，叫拉杀，就是拉扯的拉，杀杀人的杀，拉杀。按现在的说法呢，就是这个马车啊，在拉人。这个马车啊，跑得太快，这个有可能马失筋了，导致了这个交通事故，也有可能是马往前跑得太快了，结果这个马车呢就翻了，或者是碰到山体或者碰到石头了，大致是这样，叫拉杀。这个我看后世的有一些史那个。解释呢，包括现代的一些搜索软件上搜索出来的东西呢，说的都不正确，说是什么这个就是彭生给杀的，然后把杀了以后放进这个车里面，这个呢就完全不尊重史实了。这个如果让彭生杀，那也直接杀就得了，干嘛还灌醉，还干嘛还准备马车，准备这些假的这个死亡现场，这。都是画蛇添足啊！最高明的就是那书上所说的那两个字“拉杀”，因为我把这个责任归咎于马，归咎于交通事故，这呢，这谁都不会被生疑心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是一个很高明的、很阴险的一个计策，绝对不是这个彭生所杀。另外，这个一个作为一个普通人，就算你彭申是一个士大夫，如果你去杀一国之君，这个叫弑君，这个在那个时期是要受车裂极刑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彭申给他一个胆，他估计也不敢去杀。后来这个鲁桓公，这是在鲁桓公18年的事情。就是他在位18年的时候，被齐景公
因为一段私情被发现了，被杀人灭口，或者是被报复，也有可能是文姜在鲁国过得不如意，再加上这个，这样的事情的一个导火索，就导致齐景公起了杀人之心了。这都是个人猜测了。反正鲁桓公18年的时候就被诛杀了，被杀了以后呢，鲁国呢也是不是一盏省油的灯，就找人来质问齐襄公。我们怎么说鲁国也是姬姓呐？这个我们的祭祀的一些礼器都在我们鲁国，我们一国国君就这样。在你们齐国死了，当然他也不知道是怎么死的啦。反正这个事情呢，就他也不知道是齐襄公设计的，反正就死在齐国，那肯定这个齐襄公也是有责任的。这个齐襄公呢，为了给那个鲁国一个说法呢，就把这个抱着这个喝醉酒的。鲁桓公上车的那个力士给抓了，然后给杀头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明显是找替罪羊，把这个替罪羊一杀，然后来答复鲁国。这个事情总算平息了。但是呢，事情平息了，就导致这个齐襄公啊，在诸侯国之间的这个地位还有声誉啊。直线下降，大家本来就知道他这个德行不怎么好，跟自己的这个妹妹啊有奸情，不讲诚信，然后心胸狭隘，再加上这个鲁国的国君在这儿死了，那更是这是一件这个头等大事啊。头条新闻，所以呢，大家对他都不以为然了。后人呢，就根据这个，就写了《诗经》上的一首诗，叫《福田》。这首诗，很多权威的解释都说这首诗就是讽刺齐襄公的，这是完全能讲得通的。我大概提一下这首诗啊，我专门会再做一期讲讲这首诗，因为这首诗有八九种不同的解释，但是排名第一的解释就是讲齐襄公的。这首诗就讲一个女人在家里天天就朝思暮想远方的这个夫君，然后结果地里面的也不劳作，导致地里面的这个荒草。非常的长了，地都荒了，但是呢，他还是脑子在想着夫君，想着夫君。然后呢，突然出现了幻觉，这个夫君走的时候呢，还是一个很小的孩子，怎么这个突然间怎么眼前出现了一个20多岁的一个男子？这就是说呢。这首诗呢，就是讽刺齐襄公啊，说他天天不做正事，脑子当中满脑子想的都是男女之事，这个荒草呢，就是他败坏的德行，而这个福田呢，就是他的道德修养。所以这首诗这么解释呢，完全解释得通的，是一首讽刺诗。当然，他这首诗呢，也是在讽刺人们一些一天胡思乱想。但就不务正事，也讽刺了这样的普通人。所以呢，这是这首诗。齐景公呢，就因为这件事情呢，导致了杀身之祸，改变了整个齐国的政局。这后面的故事呢，还要专门再做一期再讲。我们呢，留作下期。再继续再讲齐襄公的覆灭以及齐桓公的登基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。